今天讲的峦头，讲的山之有恶行，先要知道什么是恶行。恶行，就比如说这个山是破碎的崩塌了，要么山是寸草不生。这个寸草不生，它是和周围的山相比，它是寸草不生的。如果周围的山也寸草不生，那就没关系。所以我们在看风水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和周围作为参照才可以。就比如说我们人都是10根手指，但突然间有一个人有11根手指，我们就会认为他是一个奇特的。如果大家都只有1.6米高，突然之间有一个人1.8米高，我们就会认为这个人特别高。这个特性是相对于周边的山来看的，这个大家一定要明白。因为你走遍大中国，你就会发现有很多地方都山了，它就有很多石头，很多的石头全部露出来了，所以它就不像湖南、江西这边的山看起来那么饱满。但是那边的山有很多石头露出来，你就不能说它的山就不好，也不能这么去讲，因为周围都是这个样子的。但是如果周围的山都是石头露出来，突然间有一个山，土壤包裹的非常的严实，土质很厚，那么这个山的气一定是很旺的，这叫与众不同，这叫奇特。我们一般来讲的就说崩塌都是非常不好的，哪个方位崩塌了，哪个方位有问题，就比如说青龙沙滑坡了，而且滑坡的非常厉害，就会应很多事情，而且正好是涨房，所以这个它有时候也一定的影响，所自然界出现这种影响，就出现一些现象。住在这个地方的人的运势也有一定的影响，这就是天人合一，就人地合而为一的。所以有的时候一个地方会有很多不好的事情发生之前，就会有一些表现，那么说明它很多东西它是相通的，它并不是独立存在的。所以这个恶劣我们一定要明白，它是参考起来看的，不是独立去看的。就说同样的一座山，你把它放到不同的地区去，它都会有不同的表现。比如说这个山尖尖的比较多，或者说这个山的形状特别不好，是反攻的无情的，这些都叫恶。特别是这些山如果崩塌了，要么有很多尖尖的，那么它都叫恶。我们不能把房子修火星山下面这种地方有一个很恶的一个山，我们也不能朝向它，大家可以去验证一下，非常准确。之前说过按山很重要，一按定真学，这都是精华，只要把握了这个要领，你在看风水当中，你就能直达要害，你就能一下子看到根本，就不会东一下的西下。我们只要把这个按山定准了，一切都准。如果这个水它的形状也不好，之前讲过水要两静，第一次安静，第二次干净。安静代表水的流逝必须要缓，不可以太急，如果太急是不吉的。特别是房屋的前方不能够有瀑布，也不可以有流水声。如果发现你住房的前面有一个水池，有一个水沟，有一个河流，然后这个水哗哗的不停的响，这种都是不吉的。站在穴的这个位置，根本看不到它，我也听不见，那就没有关系了。用一句话来概括，叫眼不见为净这个概念。之前讲风水的时候，就反复的给大家讲消杀纳水，要以我们看得见的为主，看不见的你就不要去管它了。消杀纳水是我们站在穴这个地方视线范围以内可以看到的，这些山它的好坏，坏的就要把它避开，好的就要把它收进来。这个收进来有2层意思，第一个是指峦头上的收进来，峦头上的收进来就是把它放在正前方、正左边、正右边、正后边，这叫四正之方，放在四象之方，就是青龙白虎。
朱雀玄武。第二种是把这些急杀放到吉的方位上面去，让它发挥更大的吉。这两种都叫消杀纳水，所以很多人一提到消杀纳水就想到方位，也是对的，但是仅仅用方位来代表它是不够完全正确的，所以叫眼不见为净，看不到的你就不要去看它了。那么在雪场这个地方，可能会同时看到很多个山峰，有好有坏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怎么办？各位要记住，第一个要领就是四象之方，必须要是吉杀吉水。如果是凶杀凶水，你把它放到侧面去，天心线上一定要吉，这是第一个大原则。第二个就是方位的，当然还有一句话，各位记住，叫一权当贵。比如说正前方有3个山峰，其中只有1个吉，2个凶，因为你的视线你都能看得到，那么我们如何去用？我们就朝向吉的这个山，2个凶山我们不要去朝，这种就可以避开，这叫趋吉避凶，同时它也叫一权当贵。只要暗山吉了，周围那些不吉也没有关系，这就相当于是说你有一个强大的后台，在实际操作当中，你是不可能让每一个吉山到吉方，凶山让它藏起来，而是不可能实现，所以一定要趋吉避凶。要知道什么叫吉，要山吉水吉，我们要趋向于它，凶杀凶水，我们要避开它，就是视线范围内看不到。所以古人经常讲叫眼不见为净，眼不见心不烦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你如果眼睛看得到你就不行，为什么看雪场？看最下面它可能是犬牙交错，非常凌乱，这个时候如果把穴定得太低了，那么这个穴就犯煞，你就要把穴弄高一点，你就会发现下面的这些都不见了，发现又是地外一番景象，这就叫眼不见为净，其实也就是趋吉避凶。